小小，你真的可以吗？昨天晚上苏姿应该还没醒，一会儿你体力要是不支，千万别硬撑着。在我的字典里，从来没有放弃两个字。嗯，我对你也从来没有放弃这两个字。你神经病啊！赶紧回自己的跑道，要是耽误了交接，我要你好看。哎、加,油加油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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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加油 干嘛呢，周志安？赶快跑啊！小小，你放心，无论何时，我都会陪着你，护你周全。你智障啊！这是比赛，斐然要是拿不到冠军，我饶不了你。好，加油啊！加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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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 堂哥，快快快！哎，你后面跑快点，没吃饭呀？没事吧，小小，小小。 你是家属吗？我我,我有什么事你跟我说就行。填一下患者的住院信息。怎么了？这些我我也不知道。你到底是不是家属？我是啊，他父母常年在国外，他没有伴侣，也没有子女，我就是他最亲近的人。 小小，你醒了、啊。正好你醒了，你这个家属啊，一问三不知，你自己填一下住院信息。嗯、住院费一会儿交一下啊。哎，好。 你渴了吧？你先喝点水。嗯，你想吃什么？你告诉我，我去给你买。呃，大夫说你就是宿醉加过劳引起的低血糖，没什么大事，静养几天就好。 刚才家属的事儿，我瞎说的。我去交一下费。啊，你别多想。如果我已经多想了呢？如果我希望你做我的家属，我南宫小小，性别女。 一九九六年十二月十四日出生，射手座 A 型血，已经接种过疫苗，没有药物过敏史。我希望你可以成为我的家属，从今以后赋予你在我住院单上签字的权利，你愿意吗？ 愿不愿意？愿意，愿意。我我我我先不对，我你你先喝点水。不不，这水怎凉了、啊？那个，嗯，你有什么想吃的？你你在这等我啊！我现我现在我现在我现在过去，对不对？我现在我我哪儿都不去，我哪儿都不去，就在这儿陪你。